做个这个报告哦。那我今天要谈的题目哈，就是不孕。那不孕在中医的门诊哦非常常见哦。那一般人结婚生子啊，是很稀松平常的事情，可是对一个不孕的夫妻来讲啊，是一个非常艰辛又漫长的路哦，是一个可以说是一个辛酸血泪史。不管在金钱上的费用啊，治疗的身心的煎熬，还有压力哦等等，都会造成这个一个家庭的非常大的一个压力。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不孕哦的定义是什么？不孕的定义就是在没有避孕的情况下，经过1年的性生活没有成功受孕叫不孕哦。那女生如果超过35岁以上哦，因为怀孕能力会降低，那超过半年哦，我们没有怀孕哦，就可能会把它定义成不孕哦，就要提早就诊哦。国内的不孕哦，大概有10到15%的比例哦，所以每7到10对就有1对夫妻哦，在面临的这个问题哦。那造成的不孕的原因有很多的因素啊，不外乎是男生的因素跟女生的因素哦，各有占有不同比例哦。那很多临床上可以看到说，他们去西医检查哦，都说不明，有些不明原因哦，可是不明原因是找不到原因哦，并非代表是正常哦。那我们现在进入这个主题哦，今天就是男主角这个郭先生，哦，还有他郭太太，双方都有一些不孕的因素哦。那中医怎么去治疗它？怎么去诊断它？让它恢复正常的生育能力，而成功受孕的案例哦。这是今天的个案哦。这是郭先生跟郭太太求子的故事哦。好，那郭先生他出社会之后，找到一个制造业哦，很稳定的制造业，可是这制造业是在像可能长期必须在高温的环境下工作哦。那很荣幸认识一个当护士的这个女朋友哦，进而交往、结婚。可是呢，1年过去后，太太的肚子都没有动静，这个他们也急了，他们就就诊医学中心。那发现呢，郭太太被诊断是多囊性卵巢哦，雄性激素偏高，正常的雄性激素是0.1到2.9，那郭太太的雄性激素高达4.58就是正常值的将近2倍哦。那西医用一般的常规治疗是可以排卵药跟黄体素来治疗。那什么是多囊性卵巢左边这个是正常的卵巢，它会有一个正常的卵泡，而排出一个卵哦。那多囊性卵巢就是右边这个就是都是不成熟的卵泡，这好几个都是不成熟的卵泡，所以它没有什么正常排卵，没有正常排卵就没办法正常的月经来。那它有什么症状呢？就是月经不规则，身体会多毛，像手啊、脚啊、肚脐附近都会多毛哦。那肤色会变得暗，就像皱褶处，像手肘还有颈部后面皱褶处都会比较暗，就像洗不干净的感觉。那脸上的痘痘会很多，好像是这样很严重的痤疮的那种感觉。那身体呢会慢慢的变胖，那雄性激素会偏高这都是临床症状那原因不明盛行率大概5到10%。这多囊性卵巢在临床上很常见，也是造成不孕的很主要的原因之一那先生不外乎要验精虫那精虫的报告，一检查出来它的浓度，精虫的浓度还好就在这个在标准之内存活率也还好，可是有几个指标非常的不佳一个是活动力，它活动力才只有12%正常是40%，
它才12%哦。那正常的心态哦，它只有4%而已。那异化时间超过60分钟，哦，那还有呢，杂质非常多哦。那什么是活动性？什么是形态？什么异化时间？我们来跟各位解说一下哦。那这个情况下来，用一般的治疗就是给他维他命，还有锌的补充哦。精虫的活动力分为4个等级哈 ，A、B、C、D 哈。A 级就是快速，精虫是快速直线运动啊，列为 A 级。如果慢慢的游动，列为 B 级。基本上不游动的人，列为 C 级，完全不动，列为 D 哈。那标准是 A 加 B 这个要大于40，或者是 A 这一项快速直线运动要大于32哦。可是呢，郭先生的精虫活动力呢只有什么12%而已，哦，严重的活动力不足哦。那精虫的形态哈，这个是正常的精虫形态的样子，右边是不正常的形态哈，不是头太大，或是有两个头，或是尾巴不正常哦，我们都列为精虫形态异常哦。那根据研究哦，0到4%哈，基本的受孕率非常低哈，不到10%哦，至少要大于14%以上哈，受孕率会比较高哦。那郭先生的精虫形态呢，正常只有10%哦，所以第2个因素也造成他不孕的这个原因哦。那第3个因素是异化时间哦，什么叫异化时间？就是说我们排出了精液之后啊，出一个果冻状。它会经过一个蛋白酶的分解哦，会变成一个液体状，那有利于精虫的游动哦。那在30分钟内，哦，必须要变成一个液体状。那如果大于30分钟哦，就表示它有异常的现象哦。那异常的现象会造成什么？受孕能力会降低哦。那原因有可能是什么？前列腺发炎造成，或是先天性的酶不足哦。那郭先生的精虫是大于60%哦，就是完全不异化哦，就算比较严重的问题哦。那经过半年的西治疗哦，那还是没办法受孕哦，所以郭先生那个基因妇产科建议要做试管婴儿哦。那郭先生跟郭太太考量之后啊，他决定先寻求中医来治疗看看。那中医的治疗经过哦，郭太太她的问题就是有多囊性卵巢嘛，那长期月经不规则，量很少，还有颜色比较暗哦，伴随腰酸啊、四肢冰冷等等问题。还有她即使服用黄体素哈，她基础性的黄体期还是很低啊。所以中医诊断是气血阳虚还有寒病哦，治疗是补益气血啊、温通，配合月经周期疗法。经过3个月治疗哦，卵巢恢复正常哦，雄性激素恢复正常哦，本来从4.58降到1.30哦，连续3个月的月经周期正常哦。这就是治疗前哈，她的月经都不规则哦，都很乱哦。治疗之后哈，基础点很漂亮，从排卵、高温期都稳定哦。那再来就是郭先生的问题哦，郭先生因为长期喜欢穿牛仔裤，又在高温环境下做工作，温度又高又热哦，所以他喜欢喝冰的，变成身体啊寒热错杂，精虫品质不佳哦。那我们中医用什么？清热凉润的药物配合针灸哦，去调整他的寒热错杂的体质哦，促进跟活化精虫再生哦。那建议工作25分钟哦，要离开这个比较热的环境5分钟，那不要穿紧身内衣裤或是牛仔裤哦。这个是3月7号103年37号去年来看的报告，就是我刚才讲的活动力、形态、异化时间都不正常哦。经过3个月的时间哦，6月重新又验一次精虫哦，它的精虫的浓度从2600万桶升到5000万桶，那存活率从72提升到75哦。那最主要是活动力这个项目呢，12%提升到60%，形态从正常的形态4%变成90%哈。异化时间本来是大于60分钟，现在变成正常的60分钟左右。那3个月的治疗之后，顺利的受孕哦，而是自然的受孕哦。一圆呢，这对夫妻哈，生儿育女的梦想。今年2月产下一个健康又可爱的宝宝。
那预防男女不孕的原则有几项哦，一个环境因素哦，比如说高温啊，避免在高放射线跟有毒物质的环境下工作，像郭先生就在高温的环境下工作，所以这要避免。生活啊，烟酒啊，药物要禁止哦，他不要穿着紧身牛仔裤啊，哦，他作息要正常等等。那饮食方面呢，要少吃哦刺激性跟冰冷的食物哦，啊，要适当的运动哦，心情要放轻松。如果1年没有怀孕，哦，或35岁以上半年没有怀孕，一定要夫妻同时就诊，这非常重要哦。不要偏性偏方或带不明的药物哦。那保健的穴位哦，我推荐2个哦，跟各位介绍一下。男生是对命名哦，女生是三阴交。哦，这是女生的穴位哦，三阴交就在脚踝内侧哦，这个脚踝的往上3寸，这胫骨的旁边哦，凹陷处，哦，就在这一点。它可以调理气机，它是因为有肝经、肾经、脾经的交汇哦，所以会调理气机，让子宫卵巢可以恢复功能哦。那男生哦，就是推荐的是腰眼穴哦，腰眼穴在哪里？这旁边有一个什么？髂脊，哦，可以摸到髂脊的平行线哦，它这个脊椎盘开3.5寸的地方有一个凹窝处，哦，是腰眼线。它对男生哦，可以什么温煦肾阳啊，畅达气血哦，可以对男性的不孕有很大的帮助哦。那我提供这个保健的饮品哦，这是一个四神汤的加减哦。四神因为台湾比较属于在湿热的亚热带系统，所以湿很重哦，所以我以什么健脾益肾为主哦，四神加个菟素哦，补肾固精的这个药，当平常的饮品来使用哦。那结论哈，本治疗的个案哈，郭姓夫妻哈，一个是精虫品质不佳，一个是排卵障碍，经过中医的3个月的治疗哦，成功受孕哦。那不孕在中医的门诊很常见哦，中医治疗不孕哦也有很不错的一个疗效哦，而且呢，中医在治疗上来费用非常低哦。其实，在像郭先生他们来看3个月啊，总共费用啊才不到5000块，啊5000块就可以解决一个不孕症，拯救一个家庭哦。如果你做个试管婴儿，搞不好花12万还不一定会成功。那最主要是啥？我还是建议对不孕的夫妻啊，还是可以用中西医合作哦。那透过中医的体质调理啊，对症治疗，可以提高自然受孕的几率哦，预言生儿育女的梦想。跟各位报告完毕。